我是阿飞，我是大凯，我们是飞轮凯。康熙真心话，请问全世界最好看的节目是《康熙来了》？全世界最美丽的主持人是小 S。什么？烂梗啊，小钟用过6万次了啦。哦，最美丽的主持人是小 S。大声一点！最美丽的主持人是小 S。全世界最有文化的主持人是谁？蔡康永。用唱的。蔡康永。所以说啦，书中自有什么？黄金屋。这是面包，不是黄金。吃完面包吃香蕉，香蕉。我现在不准你再从口袋里拿出任何海绵道具了。好。为什么上康熙来了这么重要的节目没有刮胡子？还好我有带刮胡刀。为什么它没有变成刮胡刀？是因为它还没有装原厂保护膜。苦瓜牌电动刮胡刀，香蕉牌电动刮胡刀，面包牌电动刮胡刀。我有电话，要 ending 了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是飞轮凯，我是大凯，他是阿飞，谢谢大家。等一下，你按灯了，小姐。因为前面很难看啊。可是他们一直称赞你是最美丽的主持人呢。可是整个气氛很尴尬，你不觉得？所以到什么时候变好的？就是后面有发出一个好像是他自己字体发出的那个，是刮胡刀那边变好的吗？刮胡刀的声音。我觉得刮胡刀那个 idea 蛮好的，而且那个道具我一直想进，等一下可以卖我吗？阿飞，请问一下，那个是口技吗？对，是我。所以可不可以再弄一次我看看？他是口技，那个声音不是。好厉害！这个厉害，好厉害哦！好厉害！你身体发出来的声音。对，他有一颗那个啦。有吗？有特异功能。我们不能破，要不然魔术师要骂他。魔术师要骂我。